东北大血肠。老乡啊，噎得想喝水啊！再来一根，老香了。这个东北的血肠，我不知道你们那地当地的怎么样，而里面带味儿的啊。里面有咸蛋口，老香了。鲍罗老婆饺，好久没吃了。这来点八加一，无敌了。
吃着姜了，我最不爱吃姜留着晚上来点白鸭鸡吧，羊捆肠。老乡啊，这油在嘴里都爆汁儿。这没油不好吃。